过吗？我们该走了。不急，杨澜还没走呢。老梁，你要走啦？慢走不送。为什么你不走啊？因为我准备要喝茶。就老师，我也要喝茶。没有茶。那我打个盹再走。那我也要打个盹再走。回去，家里有茶。不是我，快跟我走。老梁，你要走啊？老梁，老梁，你慢走啊！老梁，下次再来玩啊！老梁，下次再来玩啊！不是，下次再来玩啊！哎，拜拜。杨澜，你早点走啊！拜拜。哎，回来真及时啊！大本人呢？是水果吗？哎呀，不说这个。刚结束，两个走了，还有一个在里面。你什么时候来的？刚才。坏的。哦，没事没事。他什么时候来的？你错过了一场年度大戏。没出什么事吧？是差点没出事儿，一直在穿帮的边缘试探。剧情太复杂，一两句说不清楚。总而言之，言而总之，杨翰在你哥面前狠狠地刷了一波存在感。现在你哥走了，麻烦你进去好好的稳住他。我尽量，你可以的。来来来，你不热？还行，我看你这样都热，外套脱了。我做的饭好吃吗？这么看来，我还要感谢林浩英和梁景瑜，让我可以尝到我女朋友的手艺。我以后经常做给你就是了。很晚了。你不回去吗？要是我回去的话，我不是跟他们一样都只是客人？那你想跟他们不一样？那你在这睡吧，我去睡沙发。不许睡沙发。哎，你别闹。我喝酒了，不能开车。别乱动啊，你再乱动我可不保证我不反抗。明明是我该反抗好吗？我不保证不反抗，你就反抗。乖，睡觉。
少。